大家好，我是股圣三娘。今天的大盘收盘的时候呢，涨了96点，而且大盘指数收在9080点，成交量呢只有少少的775亿。我相信很多人今天看到这个行情大涨呢，都会觉得不可思议。为什么？因为在上个礼拜五，当这个盘跌掉了92点的时候，当大盘稍微的跌破它过去几天盘整的区间的时候，我感觉呢，很多的投资朋友都慌了。我感觉呢，很多的分析同业呢都在放空，都在看空这个行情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认为大盘来到9000点，它就要反转了，对不对？甚至有很多呢，用很多情绪性的、用恐吓性的这些语言呢，来跟大家说这个盘要崩了，这个盘要大跌了。王良曾经跟各位说过，这么多的人在看空，王良一点呢都不害怕。也正因为有这么多的人在看空，我反而觉得这个盘它还会大涨。而且我跟大家说过，不管有多少人看空这个行情，王良愿意呢以一挡百，王良愿意跟所有看空的股票老师来赌运气，对不对？结果请大家看下去，上个礼拜五大盘呢跌了92点，今天这个盘它不但没有跌，它还涨，不但涨，它还大涨，不但大涨，它涨了多少？它涨了96点，涨到了9080点。不但大涨，我告诉各位，这个盘还不需要很大的成交量，它就上去了。这是不是多头？到底现在大盘的趋势是往上还是往下？我知道很多人都想要呢去抓转折点，对不对？我知道很多人都想要呢一次一夕致富，可是我告诉各位，在股票市场，你不要去想什么转折点，你也不要去想一次呢去赚到大钱，你该想的是我该怎么正确的去进行操作，我该怎么融入这个行情。那么时机一旦成熟，自然而然的就能够赚到钱了。你们再看下去，大盘在上个礼拜五的时候跌了92点，那么跌了这一根长黑下来呢，很多人都很担心，很多人都很紧张，那更多的股票老师拿来做文章，对不对？告诉各位说，这就是一个反转的讯号。这为什么是一个反转的讯号？如果大盘跌到8374，它都没有反转；如果大盘跌到8569点也没有反转，那为什么在9000点跌个90点它就要反转？你们想一想，过去如果这个盘是在5000点的话，跌个50点你会担心；如果这个盘是在6000点的话，跌个60点你会害怕。我跟大家说，绝对不会怕，对不对？反正是在5000点嘛，反正在6000点嘛，就算跌个5-60点也不要紧啊，因为拉回是打底啊，对不对？那其实大盘在9000点跌90点，跟5000点跌50点，跟6000点跌60点，其实是一样的东西哦。而且这个大盘指数，王良认为你不能用高档还是低档去判断它，你应该去思考是说，究竟我们怎么样看这个盘它才合理？我们用什么样的角度来看这个9000点这个数字？王良是把它当作是一个数字，不是把它当作是一个压力，对不对？我曾经在上个礼拜五的节目当中跟大家说过，为什么在9000点震荡我一点都不担心？为什么这个盘在9000点，我呢一点都不觉得它很贵，我呢一点都不觉得它很奇怪或者它很危险？理由在哪里？理由在于，其实长期台湾的这个加权股价平均指数，就是我们的大盘指数，因为它采用的一个计算方式的一个缘故，所以长期它是会怎样？它是会往上去垫高的。那参照讲，我捌问您吼，问您吼，我讲一粒饭丸，二十当前一粒饭丸5块，今麦一粒饭丸30块，对不？大家会嫌它贵吗？不会，为什么？因为本来通货在膨胀嘛，本来物价就是持续在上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看到一粒饭丸5块，那嘛得买。
现在一个本丸十块，我们也是买来吃，是不是？也不会觉得这个饭团就变得很贵了，这个饭团的价位不合理。啊，大家不觉得这本丸不合理，对不对？大家不觉得这本丸太贵，为什么？现在这个盘在9000点，大家就觉得它贵。我告诉各位，原因有两个，我先讲第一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是在过去一段时间，其实很多人不管在9000在10000点买股票都有赔钱的经验，所以当大盘又来到9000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经验去限制了大家对于未来这个操作的一个视野，大家呢看到9000点就感到害怕，对不对？这是一种心理的作用，可是你必须开去克服它哦。你们再想想看哦，这个台湾的加权平均指数，它的计算方式是把很多的股票它的价值去跟民国57年的一个这一个台湾股票市场的一个价值来做一个比较，然后去换算出来的，对不对？那如果台湾的股票市场这个股票的种类越来越多，股票的股本哦，像台积电，像这一个鸿海，股本都1000亿了，对不对？股本越来越大，那其实长期台湾的加权股价平均指数它是会怎样？它是会跟着跟它本丸的价小赶快，它是会膨胀的，你知道吗？那如果它会膨胀，我们其实不晓得说什么叫做合理不合理，我们只知道它在膨胀的这个过程是合理的，是正常的。所以这个盘在9000点，你会发现其实大盘它不算贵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还有很多的股票它其实很便宜啊，人保便不便宜，联电便不便宜，对不对？茂迪便不便宜，其实熊蜜金贼啊。所以如果你换个角度去思考，你把9000点当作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位置的话，你就会觉得其实在这个地方做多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对不对？也没有必要呢，因为9000点这个数字就心惊胆战，就戒心重重，然后呢就疑心病很重，只要有一点风吹草动就在那边喊要崩盘了，要跌了。我跟各位说，如果是这样子，啊，那这高配这干扣哎，你知道？因为你给自己太大的压力了。你们再看下去，上个礼拜五，大盘呢拉回到8984点，是不是很多人跟你们说这个盘要跌了？很多老师跟你们说，他们把股票都卖在最高点了，对不对？我能跟你们说什么？我能跟你们说，我一张股票都没有卖，而且哦，我还把我会员目前的持股每一档在节目当中公开，对不对？而这些股票它其实也不是每一只今天都跟着大盘涨，可是我呢一点都不担心。为什么？第一，如果我有更好的标的我可以换啊。第二，我们本来就应该给股票一点时间哦，不要指望说每天大涨的股票都是你的。如果你没有耐心，你怎么可能去赚到将来真正能够大涨的股票，对不对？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俩要告诉各位的是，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你要能够呢打起精神去认识，重新认识台湾的股票，不要老是用过去的经验，不要老是呢去听那些这个看空的那些人所告诉各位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都想要赚大钱，所以有些人就会觉得如果9000点是很高的话，那在这里放空将来跌下去可以赚到大钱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请问各位，9000点真的很高吗？那为什么大家现在对这个行情会这么害怕？我说的是真的哦，因为现在空手的人很多嘛，你看融资看成交量就知道，对不对？我俩反而觉得很安心。我跟大家说，我举个例子啊，这个在这个总统府，我举个例子，假设啦，在总统府哦，这个有养了一只鸟，8年前哦，马英九当选总统之后，他在这个总统府呢，他养了一只鸟。啊，这只鸟呢，就关在怎样？关在这个笼子里面。8年之后，哦，马英九养了这只鸟呢，他从来怎样没有离开过这个笼子。可是马英九他卸任了，他不当总统了，对不对？他卸任了之后呢，他离开了。可是这只鸟还在哪里？还在这个笼子里面哦。结果新的总统来了，新的总统呢叫做蔡英文。蔡英文呢，他到总统府之后发现，哎，怎么有一只鸟关在鸟笼里面？当然啊，这个他觉得应该要给他自由，恢复他的自由，对不对？于是他就怎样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把这个鸟笼的门给他打开了。结果把这个鸟笼的门给他打开了之后，你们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
因为这只鸟哈，在马英九当总统的时候，他都一直待在鸟笼里面，所以他根本就不知道自己可以去外面，他根本就不知道外面的世界有多大。我呢举这个例子是要跟大家讲，在过去的八年，也许你们有经验，大盘涨到9859点，涨到9309点，任何一次来到9000，甚至来到10000点的时候，你被股票弄掉紧，弄崩盘，弄死啊这惨美，信不信？可是那是过去的经验，可是就是因为在过去八年，大家的经验都是这样，所以就始终认为台湾的股票市场，它呢没办法进入到另外一个境界，所以你的心就被锁在那里了，就跟那只鸟一样，就被锁在这个9000点以下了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告诉各位，在我的心里面呢，完全没有那个笼子，完全没有那个界限。也就是说，我认为，其实这个盘，它在将来当换了一个总统之后，当很多事情它改变之后，我们必须要思考的是，其实这一个笼子它已经怎样不存在了。那既然这个笼子不存在了，为什么这个盘要锁在9000点，要限制在9000点？所以我能大胆的告诉各位，我认为在将来台湾的股票市场，就像我刚刚所讲的哦，加权股价平均指数，对不对？加权股价平均指数它是会膨胀的，也就是说，将来台湾的股票市场，它很有可能呢待在5万点之上，那个才叫做是一个常态。如果那叫做是一个常态的话，那现在在我的眼中，有太多太多的股票呢，他们通通都是超跌的。所以我认为，其实现在这个行情还充满着很多的做多的机会。我呢希望给大家加油，我呢希望给大家打气，我呢希望大家能够把你们过去所失去的，过去对股票的热情呢，把它给找回来。只要你能够找回来，我认为在将来就有很大的一个发展空间。下一个阶段回来，针对我们的持股，针对呢我对这个行情更多的一些观念，我还想再分享给大家。如果你想知道，请你锁定我的节目，在广告过后我还有更精彩的内容，我们等一下再回来。家园时，请穿雨鞋、戴手套，先做好自我保护。冰箱解冻过久的食物请丢弃。水要煮沸，食物要煮熟。积水一周就会生蚊子，废弃容器要尽速清除。多一分警觉，多一分自我保护。陈通投顾王老师，自创股票分析系统。精研72种技术分析指标，带您盘中及时选股，做多做空，短线交易灵活进出，无往不利。入会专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成功的股三大保证：第一，保证正派经营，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作手，勾结坑杀散户；第二，保证诚信为本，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；第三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，精选持股，持股集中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。成功的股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，带您领先洞悉市场，稳健获利，无往不利。陈通投顾值得托付，02-2752-5868。嘿，各位看官请注意，购买桶装液化石油气要与商家签约保全役，如果商家拒签约，应向别家购买才合理。签订契约好处多，瓦斯重量不缩水，残气用剩可退费，避免纠纷免争议，未来如果不再买还可退还保证金。契约可至消防署网站公契契约专区下载哦。内政部消防署关心您。
在上一段节目呢，我俩举个例子，把现在很多的投资朋友的一个心态，投资朋友的一个心理呢，这个比喻成呢，在过去八年当中被关在笼子里面的鸟。可是呢，当很多事情改变了，当这个笼子的门打开了之后呢，大家反而怎样？反而不敢踏出去，反而呢，对未来存在的恐惧，反而不敢去探索将来更高更宽的一个这个世界。我跟大家说，我希望你们要能够勇敢的跨出这一步。你们看完了的节目，你觉得我有被限制住吗？你觉得我没有想象力吗？我俩其实跟大家谈了很多东西，都是有道理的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跟大家说，为什么现在还有很多的人是冷眼来看这个行情？理由很简单，因为很多人可能这一个手上的股票不多，或者是空手。这个你从国营的存款余额创新高就知道，很多人卖了股票要去存定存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？然后这个如果我看空或空手，甚至去放空的话啊，这个盘一来是 key， 这个盘如果涨了啊，对我有什么好处？就没有好处啊。这个盘涨到一万点了，有什么好处？一样没有好处啊，因为我看空，因为我空手或者我去放空股票，所以大家不是不敢相信这个盘会涨，不是不敢相信这个盘涨到一万点，是很多人不愿意看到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涨上去自己又赚不到，因为不愿意看到，所以呢，把它转化成为对于行情的看法，对于行情的预测。我觉得很多股票老师恐怕也是这样哦。而目前有很多看空的人，其实他们的心态是怎样？他们的心态是，反正我做多赚不到钱，于是我就想捞一个大的，对不对？那既然这大盘在9000点，搞不好它会跌。但是实际上，我们该尊重的是什么？是大盘的趋势，而不是呢去赌到底哪一天会出现转折。这个盘7月29号那一天跌了92点。今天如果你问我说，王良为什么敢跟你们讲我还在做多，我公开所有的股票，如果你以为我有什么高深莫测的技术分析，那你们就错了。如果你以为王良有预测的能力，那你们也就错了。我从来不认为做股票需要预测的能力。那我娘凭什么跟你们说我敢跟所有的分析同业来赌运气，跟那些看空的卖股票的人去赌运气？理由很简单，我娘相信我自己，我相信我自己的看法，我相信我自己的感觉。如果有一天你也能够这一个整理出一个论述，你也能够有自己的一个意见，有自己的看法的话，我娘也会鼓励你们不要相信其他人，你相信自己就够了，对不对？在股票市场，我认为只有自己能够帮自己。所以呢，凭我的感觉，凭我的直觉，凭我的判断，我认为这个盘呢，一根本的不细。再加上看到这么多的人在看空，看到这么多的人大盘跌个90几点，然后呢，然后就认定这个盘会崩，我呢反而有十足的自信。结果你们请看下去，大盘在今天有没有因为跌了92点之后就继续跌？并没有，对不对？收盘的时候涨了96点，原因在哪里？我刚刚说过了，为什么我呢会去做这样的判断？你今天有看我的节目，你们上个礼拜五也一定有看，因为我呢相信自己。你们该找的是一个什么样的股票老师？是一个相信软体、相信指标，是一个相信媒体所讲的，是一个看到大盘跌就以为这个盘会跌的人，还是呢相信一个能够提出自己的看法、能够提出自己的论述的股票老师？今天很多人想要去拼大的，对不对？如果你问我，王良，你想不想让会员赚到大钱？我告诉各位，我也想啊，但是我有足够的耐心去等待机会，我有足够的耐心去等待趋势形成。王良不是像别人一样，看到大盘来到9000了，因为自己不敢买，所以就认为这个盘会跌。结果大盘呢，它也没有跌，对不对？那你们再看下去哦。这张股票是浩鼎，我俩带会员买在多少？354块钱。我俩整整介绍了2个月之后，才带会员下去买。我没有天天买，对不对？而接着股票从354涨到多少？630块钱创新高。所以我俩会不会做股票？再来，我跟他说，上个礼拜有一档股票，
因为呢开法说会，所以呢有利空，是我娘会员手上的这张股票叫做 TPK。 我看到很多老师一样在骂他，从盘中节目骂到盘后，对不对？你要去扣安诺杜安诺，我跟各位说哦，其实他第二季的一个财报，他八月再讲就行了，他不用提早讲，对不对？他提早讲喽。但是我要告诉你们，并不是说股票没有跌，而是他就算跌了，我依然有信心相信他未来会大涨，因为我根本就不想去理会任何过去或者已经实现的利空，这就是我的想法。我认为第三季、第四季之后会不错。我认为公司的想法应该也是这样，你们再看下去。7月29号 ，TPK 跌到59.7。按照这些老师的说法，安尼这支股票一点啊价值都无，是不是？因为了钱他赔钱，单季赔掉了7块钱。可是今天的 TPK 它跌了没有？59.7，7月29号那一天，报纸写什么？工商说每股大亏7.28，经济呢，每股亏损7.28，所以说看起来都很恐怖，对不对？看起来都很恐怖。而再来，你们再看下去哦，从59.7跌下来之后，今天呢它没有跌，它今天收盘价是收在61.4，今天的最高价是61.5。你说很多人敢买 TPK 吗？我觉得没有。可是今天 TPK 成交量是多少？9998张。这表示什么？这表示持有的人，真正持有的哦，不是那些看热闹的哦。对于跌到59.7的 TPK， 他并没有放弃，对不对？持有者的心态会决定他的股价，而且今天没有继续跌。那我俩带会员是买在67.6。今天是61.4，那如果67.6这个高点过，假设过，来我们看这里，假设它过的话，后面我们来喷啊，是不是？因为利空不跌嘛，这是很简单的道理。那你们再看下去哦，上个礼拜我呢除了告诉各位这一个 TPK 之外，我也跟大家说我会员手上有什么，我会员手上有前顶，对不对？可是你要注意。我俩买的位置不是在高档，我俩会员手上有鸡呀，79.5，今天你要跟赢，是不是？我俩会员手上有印华，成本54.8，哦，这些我得在操皮啊，这一波涨到63.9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俩是一个很平凡的股票老师，也许你没办法看到说有一些涨很夸张的股票在我的手上，曾经啊，中裕也很夸张啊。曾经啊，浩鼎也很夸张啊，对不对？这些我现在都来看啊。再来哦，这档股票叫做扬智，7月19号那一天呢，收在多少？17.8。我告诉过各位，我带会员买在18.3，所以那天17.8赚钱还是赔钱？没有赚钱，而且大盘还跌92点。可是在今天呢，扬智涨到多少？18.9。扬智在今天来到多少？来到18.95哎，那为什么我会看好它？因为我看到 OTT 是啥？你可以 Google 解列灾，你可以 Google 扬智，然后 OTT， 这样我就不用浪费那么多时间去讲一些股票的基本面了。而我买完了之后，我也给他时间哦，我也没有去杀低哦。别人在讲什么，我一句话都不会听进去。最重要的是你要有自己的看法，你要有自己的意见。再来，我们来看这个华金科。华金科，我娘带会员买在21.8，大盘顶礼拜拜五的92点，哦，恐怖，真恐怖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会员手上的华金科，今天呢收在最高点23.2，所以是不是赚钱？赚钱。所以如果你想要找一个全中华民国最稳的股票老师，你想要找一个他的看法与众不同的股票老师。你想要找一个真的有认真的用心在思考这个行情它的发展，用心在思考什么是最重要的，没有那折在你啊，要怎么做才能够赚到钱的股票老师的话，我告诉各位，请你们来选择王文良。
上个礼拜五我已经告诉过各位了，王良以一挡百，我不在乎多少人看空，对不对？王良跟所有空头的老师在赌运气，哥哥今天这盘一起高达了点，而且收在9080点，未来也许会有震荡，可是我要告诉各位，我认为台股站在万点之上，那才是正常的事情。如果你能够认同王良的想法，如果你也想要能够做出改变，如果你也想要融入这一个台股的一个波段行情的话，我欢迎大家在今天节目结束之后，能够拿起电话来加入我们操作的行列。最后祝各位未来做股票都能够大赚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